我姓陈，尔东陈。那肯定的，你儿子小陈嘛。哦，对对对，哎呦，真是，那个您叫我天福就行。我比您虚长几岁，叫我大哥也可以。你叫金波小老弟，我叫你大哥，这个辈分怎么论呢？哎呦，哎呦，还真是的。嗨，反正您叫什么都行，叫什么我都答应。哎呀，大妹子，我能参观一下吗？啊，行。嘿，真好！哎呀，我这把吧，好。嘿，您看，嘿，哎呦，不打扰您做饭吧？没事，我一个人的饭简单的很。哎，大妹子，您家煮饭也用这种水啊？对，这是我女儿教我的，说这种水质软，烧出来的饭比较香一点儿。哦，哎呦，太讲究了，这是，哎呀，哎，您这是要炒烟笋炒肉？对，都是咱们江西菜呀啊！哎呦喂，这家乡的味道，家里的味道，太香了。不，大妹子，有个不情之请，干脆你再加一把米，我跟你一块儿吃得了啊！哎呀，太难得了！来，我也别白来，我也顺便教一下啊，这个笋怎么越炒越入味儿，好吧？哎呀，怎么这么难得？来切。好，抹糟走。那我，哎呀，太香了，太好吃了，大妹子，你以前是厨子吧？我不是厨子，我是在纺织厂工作的。哎呦，你也在工厂啊？我也是啊，上饶机床厂。咱们那边就是厂子比较多一点。对，没错。我在厂里干工会，这你知道，组织活动，给职工们发福利，定时的还给他们组织唱歌跳舞，教育舞，哎，蹦哒哒蹦哒哒蹦哒。不瞒你说，我在厂子里边挺活跃的呢。不谦虚的说啊，我就是我们厂里边的弄潮儿。哎，大妹子，那你在厂里干什么呀？我想问您一下，您这次来是不是还有其他的事儿啊？哦，对，你看我真是有个事儿想问问，可是不知道怎么开口。你说嘛。那我就直说了啊，大妹子，你觉得这个陈卓和小敏是什么关系啊？你希望是什么关系啊？我觉得他们俩还是不合适。怎么不合适啊？你看这萍萍回来了，这个你也应该听说了啊。金波就一直想和小敏复婚呢。我觉着，那么年轻人都复婚了，多好啊！这对孩子也好啊，你说是不是啊？孩子的事情我不管，我劝你也不要管。
咱怎么能不管孩子的事儿呢？啊，老话讲，父母之命啊，对不对？那我当初要不是说不管这个孩子，那他们不至于离婚，不至于走到今天这一步。哎，父母之病有人听吗？我是不知道你儿子和你的关系怎么样啊。反正我2个女儿不听我的，既然他们不听我的，那我就不要管他们了。再说，你不是说你是你们厂子里的弄潮儿吗？那你的思想也应该与时俱进呐。你儿子50了，能听你的？哎呦，哎呦，当妹子，你这话说的是真有道理啊！啊，我今天上这儿来，不光是吃了顿饭，我还读了好多年的书，等于啊！哎，你再给我讲讲，我有什么道理？让我也受受教育啊！你中午是不是要回家休息啊？反正我是有个习惯，中午我要睡一会儿的。啊不，我一点都不累。您接……哦，对不起，那今天就到这儿。那大妹子，你看以后能不能我再找个机会，整经常上你这儿来吃你做的江西菜呀？不能。发喜糖喽！来，谢谢。哇，谢谢小姐姐，都有。哇，凡士林护颈霜，哇，小姐姐，你这为了我们的份子钱没少下血本啊！是。打算什么时候办婚礼？今年年底或者明年年初吧。主要是我喜欢的几个场地都没有档期了。来，哎，谢谢。这个护颈霜特别好用，来吃喜糖。小姐姐，这次真是用心了，这是要办成世纪婚礼的节奏啊！这你就不懂了吧？世纪婚礼可是嫁入豪门的标配。瞎说什么呢？喜糖都堵不住你的嘴，是不是？小姐姐，你命太好了，真的羡慕。来，你这羡慕也没用，人家小姐姐多漂亮呀！嘿，说的我好像除了长相就没有别的了。那这些，可都是我的才华。刘小杰，你进来一下啊。好嘞。是吧？看到你才华的人才狠你呢。来，帮我给大家分一下啊。好。杨总编，我的喜糖。谢谢。结婚啦？恭喜！快坐。真没想到你这么快又结婚啦。我也没想到，我感觉我这一年都好像在做梦一样。来吧，那咱回归现实。啊？这几个作者的作品你都关注过吗？哦，这几个我知道啊，都是最近拉力赛新出来的新人嘛，点击率也不错。这几年难得有特别出色的本土儿童文学。咱们是要跟他们合作吗？我想把这几个作者都分配给你。给我啊？那好呀。哎呀，怎么都是男的呀？杨总编，我其实不太擅长和男作者打交道。你原来也签了不少男性的作者呀。是。我也是最近发现，我好像更适合跟女作者打交道，而且正好我一直联系的一个绘本画家也要回国了，我准备跟他见面呢。我实话跟你说了吧，社里非常看好这几个年轻的作者，想低价把他们签过来。其实这次任务我派给谁都行，但我还是想把这个机会啊留给你。谢谢总编。错过一次机会，下次就不知道什么时候了，你能明白吗？我明白。行，那我这就去联系。好，谢谢杨总编，这么好的机会给我。小杰啊。
咱俩认识快10年了吧？嗯。你刚进来时说你有出版梦，想给孩子们出好的绘本作品，你还记得吗？记得。我知道你现在过得很幸福，但我就是想跟你说句掏心窝子的话。另一半再优秀，你也要有自己的事业，这是你生活的底气。我明白。去忙吧。谢谢姐。加油。甭脱鞋了，一会儿一块擦吧。行。叔啊，咱们没在家。哎，干啥去了？出去玩去了。玩啥去了？遛鸟。养鸟了？没有，遛自己。哎呦我天！哎，你饿不饿？你要饿的话，我爸做了面条，我给你热点吃。哎，西红柿鸡蛋卤。行啊，现在老爷子够疼你的。我昨儿不是喝多了吗？喝了半宿。哥呀，我歇会儿。你是不是跟我吹呢？你昨晚真找敏姐去了？王八蛋为什么不拦着我？我怎么拦你？昨天晚上我也喝多了。再说你喝着喝着，你这抬屁股你就走了，我哪知道你去哪儿了？哎，哥，你昨晚上跟敏姐，你俩干啥了？我不记着了。断片了？那昨天咱俩喝的一样多呀。你多大岁数啊？我多大岁数啊？咱俩能比吗？啊？我跟你讲，反正我什么都不记着了，模模糊糊的。后来我爸跟我说呢，是那个谁，小敏和他妈把我给送回来，我上他们家去了，说我去他们家给他唱歌去了。哥呀，你上辈子是个歌手吗？你咋这么爱唱歌啊？喜欢唱。哎，但你这歌也唱了，你跟敏姐有没有啥后续啊？后什么续？我现在是事业爱情双失败。咱俩一模一样啊！哥呀，那你以后咋打算的？没什么打算，不行就跟我爸一块在家遛鸟呗。那遛鸟也得有经济基础啊。哥，你说咱这公司就这么黄了？你就不说别的，你说这一年咱没白天没夜里就是玩命干啊！而且咱这产品也真是挺好的，你现在就这么没了，真是心里堵得慌。而且敏姐这大号好不容易又加入了，你说这不甘心呐。那怎么办？流量要靠时间，钱没了，也就等于没时间。我是真没钱了，我总不能卖房子吧？哥呀，我沈阳有套房子，真的，哎，我把那房子卖了。本来我打算在北京，要是一事无成，我就回老家住的，真的。咱要没钱，我觉得咱后面可以找的这在校的学生，你再问问那个家俊愿不愿意参与，对不对？咱没准再努把力就起来了就。不是，我也这么想来着，不甘心嘛。但是哪有钱请那么些人呀？关键不还有你呢吗，哥？你以前不也计算机系的那个高材生吗？我都88年不碰本专业了，你怎么着？我这岁数还重操旧业，我真不行。你就操一操呗，你没事你看看书温习一下。这不是温习能温习得起来的，真的不行。哎，咱一会儿咱就那个找办公室去，真的近的不行，咱找远的呗，远的便宜。咱不行，咱去密云，去延庆，再不济咱去河北看看。干脆上你老家沈阳得了，人怎么上班？哎也行，房子不用卖了。不现实，你说的。不行就在我们家吧，先凑合凑合。你这可拉倒吧！你家这老爷子成天就在家就呜呜喳喳的，你看那个佳佳过几天又回来了，
那怎么办呀？这不是省钱吗？先过渡过渡，骑着驴找马呗。那咱继续干呢？不干也没办法，现在要撤就是干赔钱。咱说好了吧，半年为期限，好吧？干不成，及时止损。止什么损？我房子都卖了，我还有什么可损的呀？我呀，不是继续干，是必须要干，还要干好。跟这再干坏，我无家可归了。行，你无家可归那会儿，我包吃包住。吃面条。行，你干活吃个汤，洗手去。哎呀，你这面呢，一看做就不错。